有缘人，若您刷到这条影片时，请勿错过，此乃天意之赐，您的财运将如约而至，意外之喜接踵而至，请满怀信心，亲自迎接这份富贵。订阅点赞，给这份福泽一个回应，让财富与健康更加稳固长久。有福之人评论一句接财接好运，为家人和孩子接下这份好运。愿你阖家欢乐，事业顺利，疾病与霉运永远远离你们的生活。今天要分享的内容是属马人50岁后偏财旺盛，但别碰这类钱，小心招来横祸。很多属马的朋友年过50以后，常常会有一种时来运转的感觉，尤其是在财富方面，明显比年轻时顺得多了。原本几十年下来辛辛苦苦打拼，好像总是刚攒下一点，又被一场风浪卷走。但到了50岁以后，这种折腾感开始减弱，机会却越来越多，尤其是在偏财方面。不管是朋友介绍的投资、买卖旧物，还是房地产、股票、基金，甚至是买彩票、搞副业这些事儿，总能碰上一两个来财的点子，赚点意外之财。这个现象其实在命理里并不稀奇，属马人50岁以后的命盘确实常常迎来一个偏财星大动的流年或大运期。不过，这种偏财之运虽然看起来天降，却也埋藏着不小的风险，尤其是有一种类型的钱，属马人在这时候若是沾上了，别说发达，可能还会带来横祸，严重者甚至影响到家运和健康。咱们先从命理角度说起，属马的地支是午，午属阳火，五行中属南方火位，午火主热情，爆发力强，也容易情绪冲动。若以天干地支推命，午火最怕的是子水对冲，水火相冲，非但不能相生，反而带来激烈的动荡。而属马人的命格在年轻时常因火势太盛，遇水则容易被克，命运起伏剧烈。但50岁之后，绝大多数属马人开始走金或水的大运，而这些运气在结构上与偏财星关系密切。所谓偏财，就是意外之财、横财，不是你日常工作正当挣来的那种收入，而是通过偶然机缘、外在渠道、不劳而获甚至投机方式得到的财。这类财来得快，来得猛，但也最容易出问题，原因就在于其不稳定性。偏财运强，对属马人来说既是机遇也是挑战。从五行上来看，火生土，土又生金，属马人五行属火，所以他们在火转土，土生金这个阶段，自然能借势生财。而50岁左右，大多数属马人正处于火土金能量逐步接替的阶段，金旺财动，这时候人脉资源积累的差不多，眼界也打开了，社会经验成熟，整个人处于一个能驾驭偏财的外部状态。但偏偏在这个时候，最容易犯的一个错误就是过于贪心。第一种不能碰的偏财就是带劫的快钱。这种钱有一个特征，就是来得特别快，看上去回报极高，而且常常出现在你最需要钱的时候。比如朋友忽然介绍一个稳赚不赔的项目，说什么你只要投进去一笔钱，1个月翻倍。又或者是你打算出售某样资产，有人突然上门说高价买入，还不用你办手续，很快就打款。再比如网络、社交平台上看到某些投资项目或者虚拟资产，宣传的天花乱坠，说什么零风险高收益，你一动心就准备进场。属马人在偏财运强的时候，确实容易吸引这些短线财的信息，但这类财往往带有劫财的结构。所谓劫财，就是命盘中与我同姓五行而夺我之财的食神，在实际中表现为小人、骗局、盗窃、对手强压、官非是非等。当一个人偏财星动，但同时劫财星也旺，就容易出现看上去能发财，但结果别人坐收渔利的局面。属马人在50岁之后行偏财大运时，
往往劫财星也同步发力。所以你越是看到来钱的机会，越要冷静判断这是否是真财还是假象。太快的钱，尤其是没有付出过程的钱，属马人千万不要贪。你可能因为一个不谨慎的决定，把一生积蓄投入进去，结果被骗得血本无归；也可能因为卷入不明来历的钱，被牵连进法律麻烦。命里偏财旺盛是给你机会，但不是要你去赌博。第二种要避开的钱是伤人伤己的偏门财。什么叫偏门财？就是那些表面上看合法，但实质上伤害他人，违反良知或者暗藏风险的行业或方式，比如虚假宣传、操控舆论、贩售劣质产品、灰色收入、利用人际关系谋取不正当利益等。这类偏财看起来来得有道理，甚至你可能会安慰自己这只是市场行为，别人也这么做，但实际上在命理结构中，这类行为最容易引发因果报应。尤其属马人在50岁后，火运渐退，土金之气兴旺，而金主肃杀断命，稍有不当就容易触发命理中的官煞。属马人五行属火，本应热忱正直，一旦在晚年误入伤得求财之道，不仅是运势败落那么简单，最严重的可能会引发官司缠身、子孙受累、名誉扫地，甚至是身体突发重疾、福报尽失。你看很多属马的人，到晚年突然发横财，然后又迅速衰败的例子并不少见。有些人中年辛苦一生，结果50几岁突然投资炒股赚了一大笔，却没几年就因一次错误判断赔了精光，精神受打击，身体也迅速垮了。有些人靠人脉搞到了大单，赚了快钱，但不久就被举报、调查，名声尽毁，家庭也陷入混乱。这些不是巧合，而是命运的回旋报复。50岁以后，命运对属马人是奖赏期，但你如果用不当的方式接受奖赏，那他就会用另一种方式把你拉回去，甚至加倍索取。那么问题来了，属马人偏财旺盛的这段时间，什么钱可以赚？又该如何把握命运赐予的财富之门呢？答案很简单，赚踏实的钱，良心的钱，心安的钱。属马人本就有不怕吃苦、不怕挑战的精神，到了50岁以后，其实你已经积累了不少资源和智慧。这时候最适合的偏财方式是稳中求偏。什么意思？就是说，你可以在原有专业、熟悉的领域内拓展副业，可以尝试合作但不冒进，可以做资源整合型的项目，而不是贸然去追逐那种来路不明的暴利。最后，要特别提醒属马的朋友，偏财之运再旺，也需要德行来护。50岁之后是人生下半场的起点，不是拼命的时候，而是整合人生、积累福报的阶段。如果你能守住底线，不被欲望牵着走，那么偏财就会成为你人生锦上添花的助力。若是贪财失德，不择手段，那偏财很快就会变成败运的引信，后果不可逆。所以啊，属马的朋友，如果你已经50岁，发现偏财运真的来了，记得不要冲昏头脑。钱是好东西，但不是所有的钱都适合你，尤其是那种来得快、挣得轻松，但让你心里总有点不安的钱，千万别碰。你不沾，它就是劫财；你一沾，它可能就是劫难。愿你能看清命运的指向，懂得选择真正适合自己的财富之路，不求暴富，只求稳赢。偏财旺不旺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是你能不能在旺运里守住平安，守住福气。如果您觉得本期视频对您有帮助，别忘了点赞、分享加订阅频道。在接下来的视频将继续揭示几千年生肖文化密码背后所孕育的哪些命运和神秘信息。愿您在未来的发展道路上，每一步都稳健而有力，确保前行的每一步都坚实可靠。